美国升息预期提高，外资毫无意外继续卖超台股174亿，大型全职股卖压大，今天台股再跌108点，相信啊，大家今天一定很担心，下个星期啊，台股会持续的往下跌，我却完全没感觉，我还觉得啊，行情非常的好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的解封题材概念股啊，今天是一度再飙涨停。我们的选举题材小标股啊，今天是再创新高。投资的重点还是在于选股，我们布局的选举题材小标股跟解封概念股到底是哪一档，千万不要错过今天的节目。投资获利，放眼未来，想要跟我一起使用融合总经面、基本面、技术面面面俱到的投资方式，掌握股价关键买卖点，欢迎加入我的相关媒体频道。加入之后记得要按赞、订阅加开启小铃铛哦。美国持续大幅度的升息啊，那美股啊持续的往下跌，尤其今天啊又是美国期货的市务日啊，其实我早上啊在盘前就有跟大家提醒过了，今天是美股的市务日啊，所以台股啊难免会受到影响，因为美国在跌，台股就会跟跌，台股跟美股的联动性很高。那美国那边持续的升息，我们一直不断跟大家强调啊，因为美国持续的升息，台美的利差扩大，所以外资啊会持续的汇出，就是拥抱美元的资产，就是直接买美元。你有看到新台币持续的贬值，说真的啊，外资啊他不需要跟你拼命买台股，他只要把他的台币的部位转过去变成美元，他赚美元就已经直接就升值，就赚汇差了，所以他根本就不需要买什么，买台股啊。好，那我们就讲了，那很多人过去啊都很喜欢跟着外资做，那你看你现在跟着外资做到底有赚钱吗？所以我认为投资啊你还是要有方法，你的方法是什么？你要先了解一下总经面，先了解一下总经面，你看一下现在的大环境大方向到底是偏多还是偏空，到底要怎么操作。我们最近啊一直有在盘前啊不断跟大家提醒，我说什么，你看一下，我在跟大家讲说台美的利差扩大会加速外资啊转向美元的资产，所以你看最近台币是不是一直贬值，大幅度的贬值，那完全如同我们讲的，外资你看新台币的贬值，外资就会持续的外流美元资产。你看亚币其实不只是台湾的问题，你看这我们一切都帮大家预告在前面，你要什么样的分析师，不是在跟你事后解盘哦，现在看到人民币破七了，现在亚洲股市啊就是外资一直在卖超，我是今天才在跟你讲的吗？我不是今天在跟大家讲的，我已经讲很久很久很久了，因为美国一直在升息嘛，那我跟大家讲解决的方法是什么？你知道这个问题在这，你要有一个 solution 嘛？ solution 是什么？你要布局中小型类股，中小型下半年有业绩有题材的。来，我们在我们的盘前啊，你看今天早上的盘前，我也跟大家提醒，你看今天是美国期货的市务日，台股会持续在第一档14500点附近震荡，今天台股是不是在14000点附近？对，我们可以看到今天的台股，今天台股是不是持续在低档震荡14561点？哦，我们讲的是不是没有错，完全命中了14500点震荡。那我说 solution 是什么？因为外资随时会大卖超大型的全职股，所以大型的全职股啊尽量不要碰，对不对？你看大家都知道台积电很急哦，很多散户都喜欢去买台积电，跌下来买就对，跌下来买就对了。我也知道它很急哦啊，你看一下台积电的部分，你看营收是再创历史新高，八月份的营收，但股价呢？啊，股价，我们来看一下台积电的股价，台积电股价就持续的，哎，你看今天又一度又再破底了，又持续的破低破低破低，对不对？没有错嘛，为什么会这样？我一直跟大家讲啊，现在外资的方向很确定啊，你不要说什么外资期货是做多，你不要再安慰自己了，外资期货做多只是为了避险，它不是真的在做多，它是避险，避险跟做多是两码子事，完全不一样。那你看台积电持续往下跌，很明显的告诉我们外资就是一直在卖。那像这种大型股在大就是在成交量能不足的情况之下，其实真的是很难拉抬的。所以现在的解决方法，你就是要买中小型类股。而且你看早上我也跟大家讲哪几档类股比较有问题，联电啊、利基电、南电、新兴锦硕，最近 ABF 窄板是不是持续的在破底？对啊，
好，所以你看我们给大家盘前资讯啊，还有盘中盘后啊，都非常重要。还没加入我们相关媒体频道的朋友们，现在就加入吧。打开你的手机相机，扫描这两个 QR Code， 就可以分别加入我的 LINE 跟 YouTube 的频道。如果你想用关键字的方式搜寻，请你打小鼠 GD 1788，小鼠 GD 1788，直接 LINE 就可以找到我的官方网站。那另外呢，我们的 YouTube 的频道呢，也不要忘记做订阅。打开手机相机，扫描这个 QR Code， 你就可以看到我的 YouTube 频道。看到之后，记得要帮我订阅、按赞并开启小铃铛。那 LINE 的部分，我每次呢，我都会仔细的去看。如果你有股票上的问题呢，你都可以在 LINE 上面跟我一起来做个互动。好，那大盘的部分其实真的也不用讲了，你不要跟我讲说，老师今天有量哎，今天量能有回来哎，今天量能没有回来。今天的量呢是台湾五十跟高股息的指数啊的季度调整，所以最后一盘啊有带一些量，不然的话其实啊台股啊还是在1800亿附近啊持续了低迷的量能，所以在这么低迷的量能之下，大型股真的很难拉抬。那再来贵买指数，你看是不是相对的比较强势？它是站在季线之上，虽然说最近来讲有点失守月线，但是你要站在一个筹码面的立场去想。外资一直在撤出，我们的内资会买外资的股票吗？不会，所以内资他就会布局自己的中小型类股。那中小型类股，你当然要去找下半年比较有题材、比较有业绩的股票啊。所以呢，其实我们就跟大家讲，你现在就是要资金就是要转进中小型类股。那至于中小型类股要买什么呢？大家还记不记得我之前有跟大家讲过一档股票，选举题材小标股，什么时候跟大家讲的？9月1号，9月1号其实也半个月而已嘛，投资一档股票布局个半个月是合理的，对不对？你不要跟我讲说你今天进场，明天要涨停涨停涨停，不可能的。所以我们就是先布局，大量布局重压之后呢，一波向上大赚，这才是真正操作股票的方式。那这档股票到底是什么？我们等一下再跟大家讲。那其实很多老师啊，都会在这边事后说故事啊，看图说故事，讲事后去解释。事后跟你解释哦，为什么会上涨？为什么会上涨？有意义吗？我们都是预告在前面。来，友达最近啊，每天很多分析师都在跟你解友达，跟你讲说哦，那个我跟你讲啊，现在就是在轧空行情啊，友达啊，借券太多了，他就是减资之后要下市，下市之后呢，到时候再上市，现在会有一个强制回补期，强制回补期，讲每个人都讲得很厉害。那你为什么不事前跟大家讲？你看一下友达这一波上涨涨了40%，多少分析师在跟你解事后盘？我们呢？我如果你常常有在看我的节目，我们的群创不是群创跟友达，我不是跟大家讲，在七月底在这一天最悲观的时候，我跟大家讲说刀下留人，对不对？没有错吧？我说这些股票利空不跌，那个时候群创跟友达啊，第二季啊，两家公司加起来合并。就是亏损了103亿，是由盈转亏。我那时候就跟大家讲，你看由盈转亏，但是股价却不跌，股价在这边没有再跌了，有没有？你看什么时候跟大家讲的？这个是8月2号，其实我在7月29号、31号那一阵子的节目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。我那时候就提醒了，如果你手上有友达、有群创，不要出。利空不跌，后续就有持续的向上涨的一个空间。所以你看一下，友达是不是一直向上涨不停？现在涨了那么多，才能跟你解释说，哦，融券回补啊，所以会轧空啦，有意义吗？那我为什么不事前讲出来？我们就是能在事前就跟大家讲的一清二楚。我说这些股票利空不跌，利空不跌，你就要不要太担心，它后续向上涨的几率很高。你不要看着股票去怎样去做操作，你操作你一定要看什么？基本面、技术面跟产业面。你看一下，如果你要看基本面跟技术面跟产业面，说你觉得你对于基本面，或者是你对于技术面，你对于产业面不是非常的熟悉，其实啊，我们也帮大家整理出来。我们整理什么？我说没关系，重点就是什么？你要找无量神涨，因为最近来讲是没有量能。没有量就不会涨吗？我不是跟大家讲说，其实没有量能啊，它反而啊是比较值得介入的。那我跟大家讲，你看，我直接讲三个重点，你就懂了，你就不用再什么基本面、技术面了，对不对？也不用再产业面了。我说，你要第一个，你要找选股，你要找什么？下半年有业绩、有题材的股票。那进场的时机就是
无量突破前波压力，就是不要爆太大量的意思啊。你爆太大量，所有市场想买的人全部都进来了，你觉得后续还有人帮你抬轿抬轿吗？没有嘛。再来就是利空不跌，也是值得大家进场的点位。好，所以呢，你看在这一波我们用了无量神涨了，所以我那时候跟大家讲有一个选举题材小标股，但同样的方法我也跟大家讲，你看基本面技术面，我那时候就跟大家讲了安全监控系统，安全监控系统有哪几档？精锐、奇友跟泽固，对不对？当我们选的就是最绩优的，因为我们是看基本面的。你看精锐是不是我们讲九月二号开始持续的向上涨不停，九月五号持续的涨，九月七号、九月八号涨停板了。这都是之前一讲再讲三讲，九月十二号是不是再创新高？九月十三号持续的在涨，九月十四号震荡而已嘛。你看我有没有叫大家追高？我一直跟大家强调一件事情啊，你不要说股票涨很多你再去追。每一次啊股票涨起来的时候啊，很多投资朋友在粉丝团都问我，老师还可以追吗？老师还可以追吗？那要问你自己。为什么我们在布局的当下你不来跟我们一起去进场去做布局？那讲到这个时候你看看精锐这样子这一波是涨了多少？这一波啊这样子一波就涨了超过 40% 了。那这时候很多老师就会跟你讲，快来跟我买下一档精锐啊，精锐下一档跟着我走。尤其像之前 有那个巨亭啊，巨亭大涨啊，我们可以看到前一波巨亭大涨。巨亭大涨啊，那老师就跟你讲说，你看巨亭大涨60%，然后呢赶快跟我进场下一档巨亭。结果呢拿得出下一档巨亭吗？拿不出来。那我们呢，你看一下我们拿出精锐之后是不是涨幅了 40%？ 然后呢我又跟大家讲航空航太相关类股你要留意，我们跟大家讲的是什么？宝一、汉翔、祝融、成田、宝一，这一波我们就是坚持在哪里？宝一突破，当天进场，当天现赚一根涨停，之后隔一天再一根涨停，没有错吧？是不是帮你拿出第二档了？再来呢，九月十四号继续再创新高，涨几趴？涨6%，涨停，涨停，再涨6%，创新高，有没有较劲？9月12号是不是这一天？是不是这一天一进场现买现赚涨停，没有错吧？9月12号是不是在这边？你跟着我一起进场，不就是一根涨停再创新高，对不对？没有错嘛。那这时候呢有很多老师又跟你讲，赶快跟我买下一档宝一，拿得出来吗？拿不出来，可能拿不出来。来，你看我们之前有没有跟大家讲说我们要布局一档股票，它叫做选举题材小标股。那我那时候我跟大家讲是什么？你要布局无量神涨，你要布局下半年有业绩有题材的。那下半年你这时候就要想一下，下半年有什么业绩有什么题材的？选举。你看现在哪一边没有看板，哪一边没有在拜票？现在不是大家都在吵，对不对？炒作啊，选举怎么样？哎，谁又攻击谁，要气饱谁？那你看路边的广告是不是都抬出来了？那这档股票我跟大家讲过，它是做印刷的，就是你看到广告看板啊、DN 啊这些啊，对不对？在选举的一个过去选举的年啊，我看它都是有飙过一阵，所以我就帮大家选出来这一档股票。来，这一档股票我也帮大家招了好几次，你看一下，九月一号我跟大家讲了，其实八月底就跟大家讲了。九月一号我跟你讲说赶快跟我们一起进场买，那时候你不愿意哦。九月一号在这，九月五号我持续跟大家讲说这张股票要突破三角盘整了，已经突破了，赶快最后进场的机会。九月六号他对你很好，他持续的突破震荡一下还有机会买进。你看一下技术面走势很强，我不是说选股票要干嘛，要有产业面，要有基本面，要有技术面，这是不是技术面走强？那基本面好不好？我有没有帮你解？毛利率、盈利率，三率三升，表现是不是很好？符合基本面很好，技术面又转强，有没有题材？选举题材，当然这档股票就值得你去追踪。那这档股票到底是什么？来，就是白沙科。白沙科，我相信有些人有猜到，因为
有一些粉丝团的一个粉丝啊，就跟我讲白沙科啊，我大概就知道他猜到。我觉得现在的投资朋友也真的非常厉害。来，你看一下白沙科是不是今天这样？你看今天是不是再创新高？再创新高。当你看到今天有没有今天的加权股价指数是收黑，柜买指数也收黑的时候，我们的白沙科是继续的续创新高，而且收盘价是再收新高。来，有没有较劲？有没有较劲？有没有较劲？白沙科19块，8月31号、9月2号，白沙科19.9。来，9月5号，白沙科21块，有没有？一直跟大家讲，你看21块，一直跟大家讲，我就是做对，我就持续的布局。我一直跟大家强调一个观念：你买股票，你就是要买的多，你才会赚的多啊。有很多老师每天叫你买一堆股票，有意义吗？我们就是做对了，持续加码、加码、再加码，这样才会赚，这样赚的才会多。你有100万，我常讲，你有100万的资金，你买了10万块一档股票，涨4根涨停板又如何？4根涨停板不就是4万？至于100万，4除以100万不就只有4%？有意义吗？你看一下我们是怎么叫股票的，有没有？8月31号叫进白沙科。9月2号较劲白沙科，来9月5号持续的较劲白沙科，我们就是这样买进的。来，你看一下8月31号第一次进场买进的话，我们的白沙科，来8401白沙科，八月，来你看一下我们第一次叫大家进场是什么时候？来，我们第一次叫大家叫我们的会员朋友进场是8月31号，白沙科8月31号是在哪里？在这里，在这里耶！8月31号，你看我们在这么低点就开始布局了，是不是有一个波段？这边你看，你如果说那个时候跟我们一起进场，在这边，现在回归到过去，你看在这个时候点，在这个时间点，为什么不跟我们一起进场布局？你看大盘这么差，一直跌，我们的股票有一直跌吗？没有啊。你看你有白沙科，虽然说哦没有每天创新高，但是你看它就持续的涨不停，震荡之后呢，震荡之后呢，持续的再走高，再创新高，对不对？再看一次，有没有8月31号在这边布局，布局之后收黑一下，隔天就马上帮你再创新高，创新高虽然说收一个长上影线，我知道很多人很害怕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一直跟大家讲，你投资股票，你就是要坚持，你才会赚得多嘛。你看这一路向上，涨不停，涨不停。对不对？一直向上涨不停，一直涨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你投资股票就是要投资下半年有业绩、有题材的，而不是什么过去已经大好过了，利多已经完全发酵这种股票没标了。你要找什么？什么叫做专业？看到没有？这边什么叫做专业？一清二楚，对不对？一直较劲，一直较劲。至于解封题材要买什么股票，我们下半段再告诉大家。投资获利，放眼未来，想要跟我一起使用融合总经面、基本面、技术面，面面俱到的投资方式，掌握股价关键买卖点，欢迎加入我的相关媒体频道。加入之后记得要按赞、订阅加开启小铃铛哦。好，我们回到现场啊。那其实啊，解封的题材，说真的啊，整个市场我敢跟你保证，只有我有资格讲。因为现在过去我知道像旅行社啊，还有航空类股涨了一波之后，修正的很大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台湾政府啊，开放的其实是有点太慢了一点，哦，是很多点嘛，哦，那这大家去想一下，那本来预期啊，暑假就会开放，结果呢，暑假没开放，拖到现在，台湾又有 BA4、BA5 啊，很多分析师啊都不敢再跟你讲了。我一直跟大家强调，你要投资股票，你一定要在事前就布局，事前就规划，不然的话，现在涨上去啊。今天相信很多啊，你去看左看右看上看下，每一台都在跟你讲解封棒，旅行业者强，他们之前都是看衰的耶，很有可能哦。那只有我不断的跟大家讲解封题材是值得大家留意的，大家看一下，看一下，我们回顾一下，你看到没有？8月2号，我跟大家讲什么？我说放宽检疫啊。香港啊，入境要缩短，连香港都要缩短了，那台湾应该也会缩短。那时候的长荣航是跌的，为什么？因为解封太慢了。对，那时候跌的我也敢跟你讲，跌下来不就是给你进场布局的时候吗？
来，再来八月十号，八月十号那个时候呢，我们的政府公布说，八月十五号临时起什么取消搭机前两天的 PCR， 是不是利多？你看一下当天长荣航没什么涨，第一档好布局的时机。你看，你看我们节目如果买长荣航，都赚钱了。再来呢，八月二十二号，你们看到八月二十二号那个时候呢，旅游展，蔡英文就说已经请行政院啊评估开放边境的时程了，蔡总统都这样讲了，那你说不会开放吗？那那时候很多老师还在跟你讲，哦，反弹要出，要出要小心，赶快跟我一起买电子类股，电子类股要反弹了。结果呢，来我们再看下去，那一天呢，有没有看到长荣行也是震荡涨不太上去？那我还敢跟你讲说我持续的看好，大概只有我吧。好，在八月三十一号。八月三十一号，我那时候在帮你回顾，我说蔡英文蔡总统就说要解封了，你不要担心，手上有解封的题材，我是持续看好的，没有错吧？证据都在你眼前，不用我多说。来，再来，八月三十一号，八月三十一号，我这边少写一个三，但是这边是八月三十一号，你看长荣行是不是持续上涨？你那时候呢？你看，我们从八月初、八月中一直跟你讲到八月底。有没有长荣行是持续的涨不停？那时候多少人在跟你唱衰？哎呦，解封没救了啦，赶快反弹出哦！结果呢，来你看是不是持续向上涨？只有我敢持续跟大家分享。来，八月三十号，我除了长荣行，我还跟大家讲一档股票，叫做三富，它是旅行社类股，没有错吧？旅行社类股持续的涨不停，我那时候就跟大家讲了，有没有？八月三十一号，八月三十，有没有持续的向上涨？然后呢？九月十二号，最近哦，最近哦，你看一下，其实我们持续是有在布局的，但是因为会员的权益，我总不能跟你讲说，哎，我跟你讲，我就是布局那档那档那档啊，赶快跟我来买。我已经明示暗示了，大家等一下就知道，我明示暗示很多了。你看一下，九月十二号，日本政府要进一步的松绑自由行，那大家就可以去日本玩了。台湾人最喜欢去日本的嘛？那旅行业、航空业不就是受惠吗？对，好，那你看当天呢，长荣航九月十二号，九月十二号长荣航是不是跟着持续向上？你看，我们从八月中、八月底、八月底、八月中，持续的八月底一直跟大家讲，你那时候你不要说多了，你看着我们节目买长荣航，你都赚钱了，可是偏偏你喜欢的是什么？台积电，没错吧？台积电题材已经发酵的差不多了，外资一直卖，很难涨的。好，那时候我们也持续跟大家，你看三富收黑，我也敢持续的跟你讲收黑哦。你看像那几天三富，来三富是不是持续的涨？对，持续向上涨。大家想想看，我最近是不是有跟大家讲一个观念？什么观念？大外资持续的卖超台股。大型股啊比较难有表现，中小型类股会比较有机会。所以你觉得三富、长荣行或其他旅行类股，我只跟你讲了两档，你觉得应该要买哪一档？你跟我说、啊、哪一档？长荣行、大型股哎、欸，三富吧，三富吧。所以我们的暗示已经非常明显了。我在解封题材跟你讲了几档股票。就旅行社，还有长荣行。那我在解盘的时候，我都跟你讲，现在尽量要布局什么中小型类股。既然布局中小型类股的话，长荣行、三富，你要选哪一个？当然是选三富啊，选三富它才会飙。但虽然说你买了长荣行，你跟着我们节目买长荣行，现在也是赚钱的啦。我敢告诉大家，其实我们现在布局，我会员有在布局，过去有在布局，只要跟着我们一起操作的。长荣行三富现在通通都赚钱，全赚，好，没有错，我敢这样说，好，全赚，只要你抱得住就全赚。好，所以你看一下三富的部分，来，三富今天是不是再创新高？再创新高，持续的涨不停，没错吧？今天是一度的再涨停，今天一度的再一根涨停。那其实我之前也跟大家讲过，我们有布局，来，八月十五号，八月十五号三富，我跟大家讲，券资比很高。是上柜的券资比排行第二，所以我建议大家可以进场。
8月19号直接跟你讲了，3付61.2，市价进场了，直接进场了啦。来，一样，清代特别会员全部都有叫。8月19号，8月22号持续在较劲哦，3付市价买进，三付最近有没有涨停板？没有。那你说市价买得到买不到？买得到，绝对买得到。8月22号再买，特别会员三付持续的进场，对不对？来，我还跟大家讲，手上有三付的，千万不要错过加码的机会。没资金、没持股的，那你就只能虚报，那也没错啊。有三付的，不要错过加码的机会。你看，我们是怎么操作的？我就是要让我的会员赚得多，买得多，他才有办法赚得多。来，在8月26号，我跟大家讲什么？你看，我说三付准备要涨停的了，对不对？请会员朋友怎样坚持？别人恐惧，我贪婪。一张不卖，奇迹自来。你看我这样跟我的会员讲，哎，那么你如果还卖掉的话，不是我对不起你，是你对不起我啊。别人恐惧，我贪婪。一张不卖，奇迹自来。解封题材绝对会怎样？虽然说是绝对是趋势，虽然说来得慢，但是还是会来。这就是下半年有题材、有业绩的股票。我节目是不是都这样跟大家讲？完全印证。而且是事前预告、事前布局，不是在事后再跟你解释行情呢、啊。我们没有在做这种事情呢，我们都是实战操作的。好，9月14号，持续的在市价进场买进，有没有？清代市价进场买进，9月14号，特别会员清市价进场买进三副，没有错吧？还有没有？还有没有？老师够了吧？加码够了吧？来，来，再来今天的部分。今天来，今天早上几点？早上9:30涨停了吗？等一下来看一下，早上9:30有没有涨停哦？三富市价进场买进清代，羚羊市价进场买进，尊荣市价进场买进，全会员进场买进，有没有看到？你看我就是这么的霸气，对不对？我就是这么霸气，全会员持续的进场买进，而且我还跟大家讲什么？请坚持重压布局，重压布局。刚刚跟大家讲一张不卖，奇迹自来。现在跟你讲，有没有？现在跟你讲什么？重压布局，我已经讲的这么清楚了。来，今天早上9:30，三副看一下当现在看一下今天早上9:30的状况啊。今天早上9:30是不是大概在哪个位置？今天大概在这个位置。你看，你在这个位置，我请你市价进场买进。这个位置我请你市价进场买进，你看。你今天呢，是不是现买就现赚了这一段？今天是一度的涨停一根，今天一度的是涨停一根，没有错吧？你看一下，回顾当下，我们是怎么较劲会员的？你看，我们一直较劲，一直较劲。8月15号较劲，8月19号较劲，8月22号较劲，8月26号，9月14号，到怎么样？今天。都持续在较劲，连今天买进就现买现赚，将近是一根涨停板，是不是火力全开重压布局？我是不是有说到做到？我有没有做我所说，说我所做，完全命中？有几个老师能这样做到？你看一下，如果你在当下，你在8月15号的当下，如果你能跟我们一起进场布局三副的话，你看一下当下的状况是什么？8月15号嘛。8月15号是哪一根？来，8月15号是不是在这里？这一根，这一根，8月15号这里嘛？8月15号才58块，才58块，58块的3月15号的三副，对不对？58块哦。最早，你看这一次最早进场是不是在这里？8月15号这里吧。你看你这个当下，你跟我们一起进场买三副，你看买进之后赚，一路的震荡，震荡有没有赔？没赔，赚，一路的赚给你看，一路的赚给你看。虽然说它没有每天涨停板，但是它就是稳定的涨不停，对不对？涨到这边70块以后，长上影线，你很害怕。你刚看到的讯息，我每天早上还跟我的会员朋友讲，解封题材不用担心，我是这样带会员的。有没有一直涨，震荡收低，我有没有在怕？没有在怕，因为我懂基本面、技术面跟产业面，我就知道它会向上涨，
我没有在怕的啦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你看一下，持续的这边还给我进场加码的机会，有没有加码的机会？有没有？刚刚有没有看到一路的加码、加码、再加码，一路的加码，一路的涨不停，一路的向上涨不停，到昨天收一根黑棒，你有没有害怕？你有没有害怕？我们不怕，因为我们有所本，我们就是用基本面、技术面跟产业面面面俱到的投资方式啊，所以我们能坚持得住。今天呢，是不是一度的涨停？是不是收盘价再收新高？你说下个星期会不会涨？今天旅行类股全部都在涨了，你不要说什么，你连2618长荣航都还表现得不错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说呢，你那时候啊跟我们一起买，在8月15号买三副的话，你是这样子涨的，对不对？你看一路一路一路的涨不停，一路的像这样涨不停，对不对？一路的涨上去都没有赔过钱，可是你还是喜欢什么电子股？老师，台积电很鸡哦，哎，哦，营收再创新高，我也知道营收再创新高，台积电营收再创新高，有没有？营收再创新高，基本面非常鸡哦。老师，你不是说要买基本面好的股票？但是它是筹码面的问题，这我也认同台积电是家好公司，但是现在就是外资持续的卖。那如果你再看一下，当初啊，你在8月15号的时候愿意啊放弃台积电，跟我们一起进场布局那个三富的话，你看一下，你如果是同时呢，你在这边有没有台积电？是不是在这边高点？哦，是不是8月15号在这边？8月15号，哦，你在这边进场买了台积电，你在这边买了台积电，我同时嘛，对不对？我们8月15号，我们是买三副。假设你买的是台积电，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你买了台积电，买进之后，哦，涨一天好开心，涨两天好开心，哦，开始跌了，嗯，应该是修正了，跌下来再买了，哦，然后持续的修正，跌下来再买。好，我这边跟你买了，买了以后持续的往下跌，没关系，隔壁的老师说500块有撑，我这边再继续买，哦，买了以后呢，哦，涨起来，果然500块有支撑。哦，现在跌下去呢，没关系，我是做投资的，我不是在跟你投机的，我是学巴菲特。哦，这自己给自己找理由。哦，终于涨起来了，好开心。哦，你看趋势就是一直向下，趋势一直向下，趋势一直向下，你就需要我再跟你解盘吗？我都跟你讲了很清楚了，外资持续卖超，大型股没机会，很难有机会的。同时，你看。同时，如果你买的是台积电，你是一路从527块跌到469块。那如果你是买的是三富，哇，58块涨到今天是77块，58块涨到77块，超过30%的涨幅，100万已经帮你变成130万了，1000万帬你变成了1300万了，这不是你要的吗？这不就是你要的吗？当然我知道很多投资朋友啊，不知道怎么做，因为我都说要用基本面、技术面跟产业面。老师我不会啊，如果你不会的话，你最好的方法就是跟对人，跟着我们一起用基本面、技术面跟产业面一起操作。很多老师都说拿出下一档、下一档、下一档，真的拿得出来吗？你看一下我们的下一档，精锐大涨48%，有没有下一档？宝一。9月12号刚拿出了对账单了嘛，然后刚拿出来那个call讯了嘛，对不对？突破之后涨停，现买现赚涨停。9月13号再赚一根涨停，9月14号再创新高。白沙科是不是又在下一档？我们又一直拿出下一档哦，而且都是有图有真相，都是跟你讲真的call讯的。三角盘整的时候进场，持续的再创新高，波段涨幅20%左右。三富8月15号附近进场，58块最低点，一路向上，现在超过30%，对不对？这不就是你要的吗？这一切不就是你要的吗？如果你不懂得基本面、技术面、产业面怎么做，最简单的方法就是跟我们一起操作。还有股票要涨，就看你的决心。如果你想要下定决心，跟着我们一起改变你的操作绩效，欢迎大家。透过下面的电话或透过我们旁边的 LINE 来直接跟我们联系。今天的节目到这边，祝大家周末愉快，我们下周见。
证券投顾0800668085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